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龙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这个爆炸果气糖？相信很多80、90的朋友对这个糖果呢都不陌生。小时候一个非常好玩的糖果，吃到嘴里呢可以上下的跳动，非常的有意思。今天呢打算让这个食人花来尝尝这个爆炸果气糖，因为食人花消化食物呢也是靠它嘴里分泌的液体。我们来看看把这个爆炸果气糖放到这个食人花的嘴里会不会爆炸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糖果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呢就是爆炸果气糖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糖果呢放到这个食人花的嘴里，因为这个糖果太大了，这个食人花太小了，我们把这个糖果弄小一块，然后给它放到嘴里。我们把这个小块的糖果给食人花来尝一尝。现在呢，就把这个糖果呢放到了这个食人花的嘴里，但是这个糖果好像没有爆炸。可能是这个食人花呢还没有分泌出这个液体出来，可能要消化一段时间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我们就分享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